史上最早的回合制网游，那些年陪伴过我们的游戏《石器时代》。对于许多70后、80后来说，《石器时代》是他们心中最好的回合制网游。石器首创了 Q 版2D 画风加宠物组队的战斗基本框架，在那个年代，抓一只极品宠物能换一套海景房呢。